怎么不高兴？无论遇到什么事情，我都会陪在你身边。为了逗你开心，送给你，谢谢。我捡走整个巴黎。我没有跟女生约会过，她们都说女生喜欢画。什么都不再稀奇，下一秒在哪里？闭上眼睛，别预计。爱情小考题，你始终还是忘不了你小弟。不是我输不起，只因为你。爱你可不可以不用放弃？你这么快就有新欢了？我屏住呼吸。我告诉你，你以后不许再纠缠云朵。想念的歌我只轻轻地唱给你听，我想念充满暖毛衣抱你在怀里，想念的歌要我们彼此慢慢累积，烦恼忧愁已被我轻轻地关闭。想念的歌我只唱一支爱，我一定会证明我比他更好。我接受不了比我小的男孩子。反应想念的歌需要什么即使才合理。现代美超亮洗发露，邀您接下来收看《微笑百事达》。青春独播剧场由凯秀24K 金亮金金特约播出，甄世明邀请您进入青春独播剧场。